好了。对了，你今天去看成绩，考上了吗？考上了。哎呀，那真是大好事啊！这可是你的努力最好的回报了。太好了，再过几年你毕业，你就可以接掌家业了。只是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听到这个好消息啊。爹，你医术那么高明，我相信奶奶过不了多久就会好起来的。冯叔，我到现在还是不敢相信你会做这种事情。你为什么要叫账房在公司的账目上动手脚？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这到底为什么？我现在急着要搬出去，这一时半会儿也找不到房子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中医大学新生录取，哎，这不是录取榜吗？哎，赶紧看看忍冬录取了没有。王忍冬，哎呀，考取了，还34名，考得还挺好啊，这丑丫头，可以可以，哎呀，太高兴了，那我得赶紧去跟她庆祝一下。哎，韩冲，哎，陆瑶，这么晚还在忙啊？没有，我去陈家找忍冬嘛。找忍冬啊？她考上了中医大学，我去祝贺她。这件事情我们大家都知道了，你不会现在才知道吧？是啊。再说了，忍冬他也不在陈家，去陈家找不到他。他不在，他在哪？在我家呀。我娘还有我舅舅舅妈为了庆祝他考上大学，准备了好多好吃的。今天晚上啊，要在我们家举办一个庆祝会呢。我这不赶紧往家赶呢。是吗？嗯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你跟我一起回家庆祝怎么样？我也是这么想的。那走吧。走吧。走。高兴吧？高兴。哎，忍冬，你别动。忍冬脏的，我们来。我能不高兴？你别动，忍冬啊，今天这个庆功宴是为你摆的，你只负责坐在这儿就行了。可是叔叔，汤来了，汤来了，闪开，小心，小心烫！快快快，来！哎呀，哎，阿姨，您让我帮您和姑姑吧。哎呀，不用了，厨房有我们两个就够了，你们坐这儿吃就行了。反正就剩几个菜了哈，快了快了快了。怎么了？大家都在忙，我也插不上手，就是觉得很不好意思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平时啊都是你一个人在忙，今天你是主角，你今天任务只有一个。我来就是吃和休息。好了，真定啊，虽说挺年轻的，但真是挺懂事的，多关心你啊，人家。对。哎，张燕，你哥呢？我哥去忙了。那忙也是瞎忙，什么事能比忍冬考上大学重要？王大哥，你别生气啊，也可能是家平啊，现在店里有点忙。哎，我怎么没看见王大嫂呢？小燕，你把你娘请过来吧。我刚才叫过娘了，可是她说她不想出来。你娘怎么可能不出来？这个女人就这个毛病，说不定想让我亲自叫她一趟。忍冬，我去叫你娘啊。嗯。什么庆功宴呢？我才不去呢。我还不如啊在屋里老老实实的，哎，吃你比较实在。何秀，你干什么呢？你这后边拿的什么？没有。
放手！这是什么？鸡腿啊！废话，我不知道这是鸡腿啊！我说你怎么不吃饭？你就躲在屋里吃这个是不是？我吃这个怎么了？鸡腿就一只，难不成要分给你啊？你还有理了？今天是咱们家忍冬考上大学的好日子，我不跟你吵架，你这个当娘的也别扫了大家的兴，跟我出去吃饭。我才不去，忍冬考上大学有什么好庆祝的？